高端智能马桶更换分配阀。Intelligence toilet replaces the distribution valve. 注意，拆机前请先断水断电，避免发生意外。第3步，将上盖部分与主板连接的插头拔掉后，移开上盖。第4步，将主控板上的插头都拔掉。并把主控板拆卸下来。第5步，拧掉分配阀的2颗固定螺丝。并拔掉分配阀上的所有皮管。剪掉捆线的扎带。第6步，拿出新的分配阀，将皮管全部插好。第7步，将分配阀放置好，并锁上固定螺丝。
并将凌乱的电线用扎带捆扎好。第8步，将主控板放置回去，并将螺丝固定好。将插头依次插回到主控板上。第9步，将整机上盖放置在底座上方，将上盖上的插头插到主控板相应插座上。然后将上盖放置到位。